可以从头跟我们唱到尾，我觉得一定会非常的嗨。 유타 준비됐어요? 玉泰，你准备好了吗？ 반딧불? 是萤火虫吗？ 잘해. 你唱太好了。 아니 근데 바로 터치가 나올 것 같았어. 不是啊，刚才的氛围感觉大家脱口而出要唱 touch。 근데 약간 카피 많이 하긴 했어. 但是呢，你这个有一点， 근데 해찬이 이거에 원래 시작은 카피야. 해찬이 이거에 되게 자부심 느껴가지고 但是凯菜对这个呢相当的有自信， 이거 가지고는 뭐라고 하지 않았으면 좋겠어. 所以大家不要对他这一段多说， 되게 도움 많이 됐거든. 不好意思. 因为他这样子对我受益良多。 도움 됐어? 有帮到你吗？有帮到我， 사람들이 반딧불 들으면 이거 떠오르면 因为大家听到萤火虫就会想到你那个， 좋은 거겠지? 这是好事吧？